欢迎收看《股市超级》，我是丁世芬，来关注一下台北股市哦。哇，台北股市今天又再创新高了，今天最终收盘是上涨了234点，现在距离31000点大概就差60点的水位了。成交量呢也是维系的不错哦，现在还是在6600亿左右。那今天这个盘势到底如何分析呢？现在为你邀请2位专家，首先是股市超级的王亮分析师，燕老师好。世芬好，观众大家好。好，第二位是谢文琪分析师，老师好。主持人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们想观察，先跟安老师一起来讨论一下了哈，因为明天很关键哦，台积电法说会就要正式来了。那当然，今天台积电也是站在这个相对的高点，持续带动股市去创高。可是很多人都关键说了哈，法说会之后的台积电怎么表态才是最关键的，尤其相关的概念股，基本上这一波在法说会前冲上来喽。接下来的明天法说会之后呢，还会续强吗？对这一波的行情哦，真的要感谢台积电哦，这个我们台湾的神山哦，真的是不是浪得虚名哦。正因为它前面先涨了一波，把整个市场气氛哦炒到另外一波的高潮。那今天来讲的话呢，台积电是休息，但是你会发现到这个指数的部分哦，还是怎么样，继续走一个创高之路。所以昨天很多人担心，就是说哦，国安基金退场会怎么样，对吧？那我昨天花了一点时间跟各位讲，其实你看一下这个实际的金额122.5亿，对不对？这个影响并不大，而且它要退。他买的都是中大型的嘛，但最近来讲，市场盘面当中比较夯的是什么？中小型的股票嘛，所以我说对大盘的影响不会太大。那大家会担心说，接下来有什么题材再去做引动？我想很简单，美国财报周要开始登场。我说大盘这个地方哦，多头可用之兵还很多啊。你看一下国巨是不是很久没动到？今天国巨也拉起来了，然后呢，环球金对吧？这也很久没涨到的股票也拉起来了。虽然台积电在休息，但是你会发现到好多股票都在涨，所以今天指数涨234点，我坦白跟各位讲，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现象。那台积电休息的情况之下，我讲了嘛，厂务工程有关的概念股，对不对？这个里面这么多档啊，这个有人说他买盛辉，有人说买阳基，有人说买这个凡轩，对吧？我只选一档股票，我说现阶段我们要做啊，尽量往什么？往龙头股去做。所以这个里面千挑万选，我帮各位选的是一档汉唐。我想坚持这一段期间以来，这个汉唐今天的股价走势啊，我想大家都赢啊，对不对？就算你不是我的会员朋友，你只是看电视而已，我想这段期间我也帮你赚了不少钱，对不对？恭喜各位！所以我的节目啊，我跟各位讲哦，其实我们那时候在5点半的时候看的人真的是非常非常多。那3点这个地方可能刚开始过来啊，这个看的人还不是那么多。那我想，后面来讲应该会越来越多啊。所以今天也请大家帮一个忙啊，就是说，如果你在汉唐的部分有赚到钱啊，今天你看到节目的啊，如果是你网络上看到的，麻烦大家帮我按个赞，好不好？下面啊，如果像我这个东森直播节目啊，我下面留言一定是打开的，不论好跟坏的评论我都会接受。好，所以你有赚到钱，也可以下面写个谢谢，好，让更多的人可以触及到这个影片，那看的人就会越来越多。那看的人越来越多呢，我们讲的股票就越有影响力。我们讲的股票越有影响力，各位到最后你跟着做的话，你就会赚得更多。好，所以到最后好处还是回到你身上。所以请大家呢，今天务必要帮我这个忙。那我想，我的家族成员、会员朋友，今天大家都很开心，对不对？因为汉唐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从900多块一路切入到进去之后，我跟各位讲会喷出。中间过程里面，我想你跟我都共同经历过嘛，对不对？我们好像有点革命情感哦，对不对？然后到最后来讲，哇，喷出去了，大家好开心，我们完成了一个事业，对吧？因为每个人都有钱可以赚，所以今天真的有赚到钱的，欢迎各位哦，真的帮我点个赞，下面留言一下，让更多的人可以知道，我们的节目呢已经改到东森财经台3点去做一个首播。好，希望旧与新知哦，持续锁定住我的节目，那我会找到更多好的题材、好的股票，让更多投资朋友可以在股市当中赚得到钱。那昨天呢，我们也预告，就说工具机跟机器人会
喷出去哦，对不对？那你看哇，今天真的机器人跟工具机的股票真的就喷出去了。我想我昨天在讲的时候，大家还没反应过来。那今天你看到的平面媒体也跟你讲，关税15%确定，工具机跟重电啊这个订单会回笼。那重电的部分来讲的话呢，我想这个我们的华城前面我也跟各位明示暗示了嘛，这一波的关键转折点，我节目当中我是公开跟各位讲，对吧？直接告诉各位，我想你都可以去做个参考的动作。那以及我们的 CPU 的股票呢，大中控也喷出去了。然后刚刚4分讲到，就是说这个台积电的这个法说之后，还有没有什么股票会动？我个人认为，我的逻辑是这样子哦。台积电现在产物工程概念股动了之后呢，明天它的法说里面只要确定这个资本支出是增加的，那相关的设备概念股就会开始做发动。所以我说有设备相关的个股的部分哦，尽量找跟台积电关联度高的。这个来讲的话，机会我个人认为蛮大的。以现阶段，如果美国确定要台积电加盖5座厂房来看的话，势必资本支出的金额会大幅度的增加。好，那这个来讲的话，都是我今天的一个节目的重点。那我们就一个一个的讲下去给各位听。你可以看到今天台积电的一个休息哈，对不对？没有关系，中小型个股非常嗨。那尤其是我跟各位讲的这个产物工程股的汉唐，今天股价我想再喷一根出去，应该不会有人赔到钱了吧？对不对？那这个过程里面你会发现到，真的是天助我也，天助我的会员朋友哦。这个我们积福起善念哦，富贵终相见，对吧？这个消息出来，它加速了整个汉唐的喷出，因为原先台积电是盖9座嘛，那这段期间我跟各位说，外资圈传出来说要多盖3座，结果到这2天，美国说是什么？谁跟你3座啊？你要给我再投资5座，对不对？那你去想嘛，我前面我讲了很多的汉唐，我跟各位讲说，台积电的无尘室工程大概有8成全部是由汉唐来做操刀，所以当时这个地方股价右下角勾起来的时候，我就提醒大家，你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嘛，对不对？那后面真的是越走越高，所以我所有等级的家族成员陆陆续续全部都押宝到这张股票身上。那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很多人认为说1000块就可以先下车一趟了，你要走我也拦不住你，恭喜你也赚钱。但是你相信我，认同我的，我讲了这个地方还会再攻。那这个过程里面呢，拉回过程里面大家都很煎熬，对不对？你说啊，王老师，你讲的不是说还会再攻吗？那为什么都不攻，对不对？但我在节目当中，你会发现到我的做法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我认为最近机会很大的，就算跌，我在节目当中我还是持续的帮各位稳住信心。我讲了，你不用去管其他人，你相信我，你认同我的，这张股票我后面会让你赚大钱。然后这个地方来讲，汉唐开始往上勾了哦，有人就觉得，老师你好像讲的就对了。但是呢，来到这个地方之后呢，会有人讲说啊，会不会就这样子而已了？又整理了几天，尤其是这一天啊，大家有点紧张嘛，对吧？有点心力交瘁啊，哇，这股票怎么那么磨人？来到这边又卡住了。但是你看我在节目上我怎么跟你讲？我说这里是上影线洗盘法，我请大家一定要稳住。他要洗什么？洗那些没有信心的浮额。所以你就发现，他洗了2天之后，现在在攻。你会发现，昨天攻涨停，我们从940到1080，已经赚了140万，10张是140万，对吧？然后呢，今天攻到1170，不是所有人都卖在1170，我坦白跟各位讲，但是有一些人也是出到1170，那这个过程里面你会发现到，从940你让我算一下吧，好不好？不要那么跟我计较，940到1170，230块钱，10张赚多少？真的最多的可以赚到230万，你有没有注意到？其实我的股票，你看我节目你也知道，我们每天讲东西不是10几20档，对吧？我跟其他人最大的差别就在这个地方。有的老师一定觉得哇，今天一定要讲强的股票才有办法这个吸引到观众朋友，或许啦，但是我坚持我的做法，因为我的节目不是对观众而已，我是要对会员的。你缴了那么多的钱，你跟着我做。你当然希望老师讲的跟你做的是一模一样的嘛，所以我现在我要走的路线就是这一条路线，对不对？不好的时候我们一起承受，当好的时候开花结果的时候，我们一起开心嘛，对不对？你不觉得这种感觉很好吗？所以你会发现今天股票在冲上去的过程里面，10张是230万。你要知道这段期间来讲的话，这一笔资金，
我们是从什么？从智邦赚到钱之后再转过来，智邦从900多块到1200块，还记得吧？这一笔我已经让很多人赚了好几百万。啊，我很多清代的客户哦，其实我们续约率很高，几乎我现在敢跟各位讲，我自己 handle 的清代这些客户哦，这一批的续约率来讲的话，目前85%跑不掉，懂我意思吗？85%跑不掉，所以为什么我有办法，就是说出道，你看觉得我看起来很年轻，但我在这一行我也干了16、17年了，为什么有办法 handle 住？对不对？这个节目制作成本都是非常高的，每个月都几百万在烧钱，但我 handle 得住，而且我还活了10几年。为什么？一路以来我都是用这种方式跟我的客户哦，在培养我们的信任感。你一档赚到一档之后，你对我来讲一定会更加的信任嘛。我要的就是这种感觉，因为我希望各位，你跟我建立这种感觉之后，我们买好的股票，真的一档咬住的时候，对不对？你赢，公司赢。那小弟我也赢，皆大欢喜，这不是很好吗？所以你看汉唐部分来讲的话，今天再冲上去，我想大家都很开心呐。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想你看节目的，你敢去动作的，你都赚钱嘛。所以，我昨天我说这张字卡我可能会讲很久，我要的就是什么？大家赢我才赢，或者是大家赢我再赢，没有错吧？就是说这是出自于一个房仲业者的背心，我把它借过来做成一张字卡，因为我觉得。这6个字哦，短短这6个字哦，我的这个内心的触动感是非常非常大的，就跟我的工作一样，一定是大家赢，我才能够赢，我才能够称得上赢。所以我想今天来讲的话，汉唐应该是大家都赢了，对不对？所以我也跟各位宣布说我也赢了，懂我意思吗？那这个赚了之后呢，我讲我也不会只停留在这个地方，我们赚了一档之后，就像当时赚了智邦之后。我一直在想嘛，我到底要把资金往哪个地方去做带领，让相信我的投资朋友继续去复制智邦的模式。所以当时智邦赚完之后呢，我们赚了所谓的智邦第2，压到了汉唐。汉唐我想也帮各位赚了很多钱，很多投资人跟着我做啊，光这2档股票，你张数不要多，对不对？你说你只能够买5张，我想100-200万也跑不掉啊，没有错吧？那如果你能够买到10张来讲的话，我想获利400-500万，都是短这1个月所发生的一个事情啊，不是吗？所以汉唐我们现在也都没什么问题了。那我讲我不会只停留在过去，我要什么？我要去找到下一档的汉唐。所以今天我跟各位讲，我正式推出哦，正式招募汉唐第2这张股票，我会招募个几天，请大家好好的跟上啊，你只要办好手续。我会带各位陆续上车，这个我们就一起发车。你赚到了智邦，赚到了汉唐，对不对？下一档我会找到非常好的股票，很好赚的股票，可以让你赚更大的股票。那今天很简单，就是把手续办好，跟着我一起发车，就那么简单，好不好？我觉得这个行情后续来讲还有很多股票可以涨，或许现在3万快1000点了，大家有点担心哦，这个后面股票会不会动？但是你要去看盘面当中，你有没有注意到，还有很多股票是右下角开始上来，最近很多都右下角开始往上飙的，对不对？所以接下来我讲啊，当整个行情呢继续往下引动的时候呢，产物已经上来了，那后面的设备我觉得有机会再推升，所以万论我个人认为啊，这个地方坚持一下啊，因为这2天有发生一件事情，原本这个投信的部分有买，结果昨天它一次把它倒出来。那一次倒出来就有个问题嘛，一次倒出来股价有没有崩跌？好像没有跌破这个收脚线嘛，所以也就代表说有人把它接走了。那谁接走的？所以我说这张股票你不要看投信操作，等飙到500块投信就会把它买回来。所以我觉得设备来讲会是继产物之后，接下来有机会轮动到的一个方向。那另外呢还有什么东西？我觉得这2天来讲会有机会，就是昨天我跟各位预告的，我说如果这个关税15%抵定的话。工具机跟机器人要动了，我想这个我不是今天才跟各位讲，我今天我跟各位讲，代表我的敏感度不够，对不对？昨天这个族群这2个族群还没动的时候，我想全市场应该我算是少数啦，
对不对？当然我知道我们公司的郑军哥上个礼拜我就讲了，就说机器人要动，还是礼拜三我忘了，对，上个礼拜他就讲了嘛，对不对？那我昨天我也跟各位讲，其实当关税如果说是15%来讲的话，我也确定这个地方是有机会的。好，所以你可以发现，今天的一些工具机啦、机器人概念股，真的买盘就怎么样，开始进来往上做推升。那这个族群，我认为很久很久没动到了，过去都是1、2日行情，原因在哪里？大家会想说，台湾关税那么高，24%，对吧？日本15%而已，怎么比得过？啊，日币又便宜，啊，你关税又输，对吧？所以其实台湾哦，你不要看现在股市那么好，我看到有一个数据说什么这个休无薪假的人数在攀高，各位其实是真的有这种事情哦，因为我有一些客户哦，不是这个专注在这个股票里面，他有其他的一个事业，好，有人在菜市场摆摊的，他就讲了，好，我跟他聊一下，他说王老师，你不要看这样子哦，这个股市那么好，其实台湾景气他感觉没有很好，那的确为什么？因为关税这么高，所以有一些工具机业者真的被压着打。但是如果你现在你确定15%来讲的话呢，我跟各位讲，接下来的情况可能就不太一样。好，所以我说这个地方这个2个族群很久没动到了。那今天你会发现到，有一些股票开始上来了，高峰对吧？今天高峰是亮灯强攻涨停。那高峰我觉得这个地方也整理蛮久的，而且呢，它有什么？它除了有机器人因为它机器人是提供和大这个所谓的这个高精密度的齿轮所以如果要走机器人题材，其实高峰来讲很容易动。那未来来讲 ，CoWoS 设备的部分呢，它今年也要开始去做一个出货的动作，所以我认为今年来讲的话，它的转机性比较强，所以股价在地板上开始转强的时候呢，这个位置捡第一根所以后续来讲，我觉得有机会去做引动。你说往50甚至前高60几块去走，我觉得机会都还蛮大的，可以关注一下。那另外呢，比较活泼的，就讲到机器人说，谁最有指标性？我想一定是和春。那你看现在31000点，和春的股价还在底部，今天是第一根而已，有没有注意到？对不对？那底部第一根，那如果后续机器人有机会转强，我想这个空间其实还很大，懂我意思吗？因为它毕竟从很高点164块跌到这个地方，对不对？所以短线我们不要说回到160，好不好？如果回到150，那还是有很大的空间可以赚钱嘛。那今年转机性在哪个地方？今年转机性有2个，有2个。那在讲转机性之前，你先看一下它12月份的营收，12月份的营收其实是月增50.62%，其实是有增加的，那代表它是怎么样？它是有转机性的这个机器人股票，所以它的感觉对我来讲，就像我们当时的申茂一样，就说它的位阶很低，所以你说要赔钱，我个人认为也赔不到哪里去，因为你要停损就是怎么样一点点而已。但是，一旦我们咬对的情况之下，它要往上喷，这个赚钱的几率很大，你知道吗？所以这一档我个人认为是风险极低。但是如果盘面当中未来资金是导入到机器人来讲的话，这个获利的空间它是极大的。所以我觉得这张股票这个地方位阶点大家特别注意一下。那它的今年转机性在哪个地方？其实有2个，很多人都觉得说和春只是机器人，我跟你讲，机器人只是其中一块。其实今年更大的转机在哪里？在所谓的这个高科技、先进制程工厂的一个部分。因为现阶段你要知道，台湾很多厂商要去美国设厂，在东南亚设厂，那现在的技术一定是什么导入什么？尤其在美国，一定导入什么自动化。所以和春相关的那种自动化的模组，它其实已经怎么样？已经出货给国内非常大的科技公司。你知道他老板是哪一家公司出身的吗？他的老板是鸿海集团出身的，洪家军出来的，你知道吗？所以他跟鸿海的关系，我跟各位讲，当然不在话下。另外，他的这种自动化移动的机器人来讲的话，它其实现在已经在台积电先进工厂的一个制程里面，已经在厂线里面在跑了。所以你看嘛，未来台积电要在美国盖很多智慧工厂的情况之下，它现在要盖，美国人力那么贵，它已经导入机器人。所以和春它现在是已经被外界定调为是台积电的机器人概念股。然后它本身人形机器人来讲的话，有代理大陆的普渡嘛，普渡来讲它有什么饭店现在你看到很多人卖场，甚至医院还有很多餐厅，有没有看到那种移动机器人送餐的那种，或者是饭店引导的那种来讲，
这一些都是它的业务范围。我想未来来讲，只会有更多的机器人导入，所以他认为说，法说里面有讲到，今年这2块看得非常非常好，所以股价你看现在来讲的话，位阶够不够低？非常低啊。那你说啊，机器人后面还有什么题材引动？我想除了位阶低之外，还有一个题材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什么特斯拉的财报啊。那你说特斯拉财报1月29号做发布，对不对？那这个跟机器人有什么关系？其实大家更在意的什么？就是你在电话会议里面会不会透露出 Optimus 3什么时间点会做发布？因为他去年就讲说延后到今年第1季发布，所以第1季如果 Optimus 3做发布来讲的话，我跟你讲，那台北股市绝对是机器人的天下，懂我意思吗？所以现阶段这张股票我觉得够低啊，可以去关注一下。那我想来到今天这个地方，大家呢除了这些题材之外，大家更关心的是王老师按你的汉唐哦赚了那么多，下一步你要做什么，对不对？我们现在是兵强马壮肥滋滋啊，那我们下一档往哪里走？我想花几天时间招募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要特别注意。是汉唐第2，我正式招募。今天很简单，办好手续一起发车。我的 LINE 在哪里？在这个地方，你直接跟我们联络就好了。小老鼠 VIP 588，小老鼠 VIP 588，股市印钞机等你来加一。好，欢迎回来，这节目回来要跟安良老师一起来聊一下了。因为现在来说呢，外资回头买喽，建议就正在买方喽，连续2天都大买了100亿之上周。那现在选股就更重要了，尤其今天储能重电也开始发动了，接下来还有更多机会吗？对，其实今天很多人看到华城哦，真的会想到王老师我，对不对？因为其实这一波来讲的话，我们华城是做的相对漂亮。你看第1波在这个地方，我想那时候所有家族成员我们是全部都上。好，那我从500多块开始跟各位介绍，先涨了一段，好，上来之后出掉，然后拉回这边也开始整理，整理后这个地方再转强，我们再做了一趟，对不对？然后后来又拉回来，拉回到这里来讲，我想就是这几天跟大家讲的，那只是说这一次比较可惜，我也坦白跟各位讲。我现在带的人越来越多哈，有的时候通知了一些人之后，这价格就跑掉了。一跑掉，要再叫大家去追高，我又不好意思。所以这一波我想参与，我先讲，没有所有人都参与到，好，但是你会发现，这个华城到今天股价来讲的话呢，它也又再喷出去了，啊，又涨停创新高。前面2遍大家都赚得很开心，这边少数投资人有赚到，对不对？没有关系，我想今天华城上来也代表一件事情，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这个我的一个选股产业的逻辑来讲是没有问题的，对不对？所以你就安心交给我，好不好？我会找到更好更棒的股票，帮大家去做一个锁定的动作。这个2026年绝对有很多好的股票会继续往上喷。那还有什么股票呢？今天转机性比较大的前面我们买了大中控之后，这边整理往上攻，对不对？那12号我跟各位讲准备再创新高，可是隔天有打下来。那打下来我也跟各位讲不用紧张嘛，忍住嘛，因为当天稳懋跌停嘛，一堆 CPU 灌下来嘛。但我讲今年来讲，我看的绝对不是只是这个地方，今年大中控的转机性会特别强，50几块、60几块，甚至70几块，我跟各位讲都不是我的目标价，会到哪里？跟上我的脚步就对了，好不好？所以今天呢，跟我联络来讲的话还有一个东西你要带回去，记得汉唐第2，把手续办好，跟着我一起来做，我来带你赚大的。还没加入的投资朋友，欢迎各位赶快加入我的 LINE 小老鼠 VIP 588，小老鼠 VIP 588，股市印钞机等你来加一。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